我们是从国外回来被隔离的中国公民，这就是我们居住的环境。窗户是密封的，不能开。这是我晾毛衣没有晾毛巾的地方，晾这儿。这是卫生间，不能洗澡，不能洗衣服。这叫我们怎么隔离？这就是我们唯一通风的地方，门锁着，看，就这么大个缝子，这是护士送东西的地方，人都通风就只有靠这个通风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这里不是宾馆，隔离区现在。你也要保障人权吧？我三天没有喝水了，你能接受喝那口？工作人员说要喝矿泉水，要把快递寄过来。这不是你家里现在。我要活下去。活下去，这边有食物啊，有啊。没有水啊，没有水怎么活？哪里没有水啊？有开水壶呀。就拿着怎么喝？所有人都是这样子喝的，好吧？为什么你不行呢？都想喝就对了。见过有人跑出来走路的人，人家别的都没有事了。我跟你讲，这边不是在给你旅游的。抖音。